漂亮姑娘。这个姑娘比较漂亮。哎，他说，哎，王红英，他刚才说跟王晶说让他给他介绍一护士，还是大夫，还得有钱，还得有钱，大夫有钱，对，大夫有钱，然后赶紧给姐姐上去坐，哎，坐你坐，大夫有钱。哎，他们挺道的。你说，您这呢？你是我的玫瑰，你是我的爱，你是我的心中永远的爱。你是我的妹妹，你是还是妹妹。你是我的青丝，你是我的爱。哎，行。那你知道这歌叫什么名字吗？啊？你知道这首歌叫什么名字？歌的名字。什么意思？歌的名字。歌名字。歌名。Music name。啊。我也知道。我跟你说，唱歌啊，还就是那好歌。你知道，我知道，小姑娘，姑娘，漂亮姑娘，是唱吗？郑钧的。啊。你说你来，我听。你那中国人，你好哎。那中国人唱姑娘的歌多。对。姑娘你真漂亮。对，行了。这好像这小开这个。哦对。这谁呀？谁说的？没错啊，他唱的歌没错。没有。姑娘，你村里有个姑娘叫小芳。那又一个，那村里的姑娘叫小芳，那是又一个。长得美丽又漂亮，一双美丽的大眼睛。Para grabar disimuladamente. Ah, sí, por acá como que no está grabando. Ahora sí. 这学校大呢。哎，你说，姑娘，你说姑娘。姑娘，我不说姑娘，你说小伙。我要听你姑娘。哎呦，漂亮姑娘。OK， 我爱你，爱是你怎么？我爱你，爱着你。来！人唱一个，说词儿。